这小兔崽子一天到晚净给人找事儿，好好的大米就这么给糟践了。我讨喜多洗几遍，这可是给咱家保长身体的粮食，说扔就扔。当我老婆子是傻子，老糊涂啦。上一世就是看到这一幕，圣母心发作，冲上去把整缸米都倒了，试图拯救这一家子狼心狗肺的东西。结果就是我被他们以败家的罪名联手活活打死。既然你们这么爱吃，这辈子我不拦着了。顾念，你个死丫头，杵在那儿跟个门神似的，没长眼睛啊？没看见你爸妈累死累活的回来了，还不赶紧倒水去？哼，今天倒是勤快，没让我叫第二遍，算你还有点眼力劲儿。哎呦，都回来了，正好准备开饭。顾念还愣着干嘛？死人啊！进来端菜盛饭。来，我的宝啊，多吃点肉，使劲吃，好长个儿，长得壮壮的。这肉啊，都是最嫩的李家肉呢。妈，姐姐怎么不吃饭啊？她是不是怕死？胆小鬼，就知道喝那点刷锅水。给我再来一碗，快点，磨磨蹭蹭的。今儿个倒是挺机灵，知道我爱吃辣的。太阳打西边出来了。跟你们说，这米啊，下午茶被家宝这个小兔崽子给糟蹋了，不懂事儿，把柜子里那包耗子药当成面粉，全撒米缸里头了。妈，那这米还能吃吗？怕什么？我老婆子过的桥比你们走的路都多。我用滚烫的开水烫过一遍，又仔仔细细淘了7、8遍，那点药性早没了。你闻闻，哪还有味儿？几十斤白花花的大米啊，就这么扔了，拿什么钱给你宝贝儿子交学费？放心吃。就是，妈说的对，大惊小怪什么？一点耗子药还能比我儿子的前程重要？吃。我说你怎么一声不吭？原来是早就知道了，盼着我们都吃，你好一个人霸占这个家。你这个黑心烂肝的死丫头！宝啊，别玩耗子药，脏。有妈在，你姐敢害你，妈撕了她。姐姐吃咸菜，咸菜配咸菜，越吃越咸，哈哈。哎呦，这孩子鬼精，咱家宝就是聪明，会逗乐子。哎呦喂，不行了，我的肠子肚子要绞烂了。疼。老顾，我也疼得厉害，肚子里像有刀在。你去带着妈和家宝去村里卫生所，妈和家宝是咱们家的根，是命。你一个皮糙肉厚的娘们儿，死不了，给我忍着，省下钱给妈和家宝治病。妈妈，我肚子疼，好疼啊，我要死了。家宝，我的心肝，家宝别怕，妈来了。燕军，快开门啊！救命啊！你快出来救命啊！妈和家宝快不行了。你们晚上都吃了些什么？就家常菜，青菜萝卜，一点肉。说实话，吃了什么特别的？这是要命的事儿。没有，会不会是猪肉有问题？可我妈没吃肉也疼。猪肉有问题不会只毒2个人，想想剩菜、发霉粮食，或者耗子药。耗子药？不可能，绝对不可能！我妈说了，她用开水烫过，还淘了7、8遍，早就没毒了。什么？淘洗过的米里面掺了老鼠药？你们一家人是疯了吗？简直是胡闹，那是剧毒，光靠淘洗根本没用。别耽搁了，他们俩的情况非常危险，是急性脏器损伤，必须立刻洗胃、输液、打解毒针。再晚一点，神仙都救不回来了。洗胃？去县医院？就在这儿打针吃药不行吗？去县里得花多少钱？我们没钱。钱重要还是命重要？要钱还是要你婆婆和儿子的命？老太太呼吸都衰竭了，再拖心跳就停了。到时候你抱着钱哭。建军，你身上还有多少钱？先借给姐，回头一定还。姐，刚才挂号拿药我花的差不多了，我这出门急，身上就带了这么多。这洗胃听说得好几百块，我上哪儿给你弄去啊？老顾，你快起来！医生说妈和家宝很严重，要马上送县里，再晚就不行了。你快去拿钱，快点儿！就这么多，这个月厂里的工钱还没发。就这么点儿，30块都不到。去县医院，光来回车费加上挂号都不够，洗胃的钱呢？住院的钱呢？怎么办啊？那还能怎么办？顾念，你给我滚出来！你平时在外面捡破烂卖的钱呢？藏了多少？都给我拿出来！快拿出来给你弟弟救命！叫你拿钱出来，你听见没有？那是你亲弟弟，他要是有个3长2短，我非打死你不可。我只有这些。你打发叫花子呢？你这个扫把星！够了，还打他干什么？能打出钱来吗？先想办法凑钱。死丫头，还愣着干嘛？给我倒杯水，想渴死你老子我吗？我就知道你是个祸害，想把我们都害死。你好一个人霸占这个家，你这个黑心肠的死赔钱货，丧门星，都是你！这个家就是被你这个扫把星磕成这样的！你个死丫头，你给我滚！骂吧，尽情的骂吧，反正疼不死你，最好能疼晕过去，我也好清静。
3000元，呵呵。顾大山，顾大山，你宁愿去跟街坊四邻低声下气的借几十块，也不愿动这笔钱。在你心里，你亲娘和你宝贝儿子的命加起来都不足以让你动这3000块钱吗？真是可悲又可笑。妈，您先躺会儿歇歇。小宝，过来妈这儿。钱，我的存折不见了！是你，一定是你偷的，那是你弟弟娶媳妇的救命钱，看我不撕了你的皮！钱藏哪儿了？那是给你弟弟娶媳妇的，我今天非打死你这个吃里扒外的小畜生！想打我？先看看这个是什么。昨晚你们亲口跟医生说是老鼠药中毒，如果我拿着这个纸袋和存折去派出所，告诉警察你们明知米里有毒，却为了省几斤米骗全家一起吃，而且没人提醒我，你们猜警察会信我偷钱，还是信你们想把我毒傻卖钱？你到底想干什么？我不想干什么，我只是想活着。你活着就是来克我们全家的！早知道你是这个德行，当初生下来的时候就该直接把你掐死。现在说这些晚了，掐死我，你们连这3000块的存折都保不住了。爸，你是要钱还是要你那点面子？你这个不孝女，畜生！存折我拿着，老鼠药的袋子我也收着。从今天起，这个家我说了算，谁都不能再碰我一下，否则我也不知道我会做出什么事来。鱼死或者网破，你们选。老顾，他怎么敢？他怎么变成这样了？先哄着他，让他以为自己得逞了。等这阵风头过了，等我拿回存折，有他好看的。只是暂时，但这口气，我总算是能喘上来了。姐夫，我来了，在家没？我来看看我外甥和咱妈。昨天送他们去县医院，我垫了不少钱。你们看，这钱是不是该给我结一下了？我那儿也等着钱去进货呢。你哑巴了，倒是说句话呀！我能说什么？钱都在那死丫头手里攥着，我身上1分钱没有，拿什么给？哎呦，他舅，快进来坐。家里这不是刚出了那档子事儿，手头实在是紧。手头紧？姐，你跟我这儿哭穷？你们两口子在厂里干了10几年，能没点家底儿？总共120块，1分都不能少。今天必须给我。顾念，你出来一下。干什么？你舅舅来要医药费了，你先把存折给我，我去取钱。存折不能给你，钱我去取，但是我有条件。你又想怎么样？第一，我要回去上学；第二，从今天起，家里的钱归我管，我会给你们固定的生活费，剩下的存起来。好。喂，我要举报一起涉嫌故意伤害案件。我们王家村的顾大山家，昨天全家都食物中毒了，但是他们只送了老人和孩子去医院，我爸妈2个大人硬扛着不肯去，说舍不得钱。我怀疑他们隐瞒了什么，求求你们，最好能过来看看。冷静，顾念，你冷静，这不是报复，这是自保。如果他们心里不害怕、不畏惧，迟早还会对我动手。我必须给他们套上一道枷锁。姐，你们让一个丫头犬子给拿捏住了，要我说，吊起来打一顿就老实了，还敢管钱？舅舅，写张收据，写清楚收到我爸妈归还的医疗费欠款，总计120元整。嘿，你这死丫头，心眼比蜂窝还多，跟自家人还来这一套。乖乖，这大白天的，警察怎么来了？真是晦气！谁是顾大山？我们接到群众举报，说你们家有人食物中毒，却不及时就医，有没有这回事儿？我就是顾大山，这是不是有什么误会啊？是我报的警。我爸妈他们吃了掺了药的米，可就是不愿意去医院，非要硬扛着，我怎么劝都没用，我怕他们出事。什么药？你们家最近买过什么药？没有，绝对没有。是老鼠药，我奶奶说过，米缸里被人撒了耗子药，但她说淘洗过了就没事儿。什么？老鼠药？你们是不要命了吗？那东西能吃死人，你们知不知道？你胡说！你个死丫头，你不得好死！你冤枉我们！都别吵！现在你们立刻跟我们去医院做检查，如果查实你们是明知有毒还故意隐瞒，那就是犯罪。还有，如果以后再有类似举报，我们会立刻采取强制措施，剥夺你们的监护权，听明白没有？死丫头，你看你干的好事儿，白白花了几10块钱，那些钱都是小宝以后娶媳妇儿的，你个败家精！那是你们活该。现在存折在我手里，
以后这个家的钱怎么花，我说了算。顾念，王老师好。你能回来继续读书，老师太高兴了。功课落下了不怕，咱们一点一点慢慢补，以后有任何困难都可以来找我。谢谢老师。小念啊，爸想了一夜，你既然那么想读书，那就去读吧，爸不拦你了。是啊，小念，妈也想通了，女孩子读书也有出息，你好好学，妈支持你。谢谢爸妈。老顾，你真想通了，就这么让她去读书？想通个屁！老子是被那死丫头拿捏住了，你懂什么？这叫缓兵之计。先让她去考。我听人说了，他们学校有个什么物理竞赛，拿了奖有2000块奖金，奖金到手，把她捆了给朱若荣送去，5000彩礼1分不能少，奖金彩礼2头吃，这才不亏。高，还是你高，加起来7000块，够给小宝在镇上买小房子了。可那王老师再来咋办？哼，他算什么东西？穷教书的，等生米做成熟饭，他还能抢人？敢上门，打断他的腿！对，还是你脑子好使。这几天给他点好脸，别作妖。等钱到手，看我怎么收拾这小贱人。把我当成可以2头吃的货物，那就让你们看看，最后是谁赔了夫人又折兵，血本无归。顾念，你只用了1个月的时间，就把高一所有的物理课程全都自学完了，而且你居然能考满分，你是个天才，真正的天才。谢谢老师夸奖。这套全国物理竞赛的辅导书你拿回去，再过3个月就是竞赛了。以你的天赋，甚至可以冲一冲全国金奖。老师，拿了奖有什么用？用处太大了，不仅有2000块的现金奖励，还能够获得京师大学、华清大学这种国内顶尖校的保送资格，一步登天。老师，我一定好好学。爸妈，我们老师说学校有个物理竞赛，拿了全国第1名，有2000块奖金，还能保送京师大学。是吗？我女儿就是聪明，你好好考，需要什么跟爸说，爸都给你买。对，小念，你放心考，家里的活都不用你干了，妈全包了。你可得给咱家争光啊！哼，一个丫头片子能有多大出息？别到时候奖金没拿到，还耽误了找婆家。妈，你少说2句。哼，演，继续演，你们的贪婪就是我最好的保护色。老顾，你听见没？2000块，还有保送京师大学，那可是首都的大学啊！我听见了，这死丫头还真有点用。那咱们还把她卖给朱若荣吗？她要是真成了大学生，卖大学生才更值钱。一个京师大学的女大学生，彩礼别说5000，1万2万都有人抢着要。朱若荣算个屁！对呀，等奖金和录取通知书一到手，咱们就立刻找三姨婆，让她给咱物色个城里的大老板。就是这个理儿。这段时间好吃好喝的供着她，让她给咱老顾家下个金蛋。长线投资，好吃好喝金蛋，给咱老顾好啊，下个金蛋，我就让你们看看这只蛋到底能不能孵出你们想要的金凤凰。乖孙，去把他那本最厚的书给划了，让他考不成，看他还怎么神气。老师，我的书被划坏了。这是谁干的？简直是无法无天！我不知道，老师，这下我没法复习了。竞赛。别急，老师这里还有一套，你先拿去看。这件事儿，老师帮你解决。书都烂成这样了，还怎么考？保送资格、2000块奖金都没了。谁干的？是谁干的？爸，为了以防万一，我的房间必须上锁。要是我一把你一把，再出事就不是2000块的问题了。好，我明天就去买锁。谁再敢动你的东西，我打断他的腿。小念啊，多吃点儿，好好补补脑子，考试才能有力气。真可笑，这点廉价的善意不过是投资前的饲料而已。等我没有了利用价格，你们会毫不犹豫地把我推向深渊。老顾，我今天去三姨婆那儿了，她给联系好了，还是朱肉荣，那家伙好色，就好这口。三姨婆说了，只要咱家小念拿了通知书，她立马给5000块彩礼，绝不还价。朱肉荣，他靠谱吗？别像上次那样，人没卖成，还惹一身骚。这个办法好，
就这么定了。等他考完试，就是他的死期。生米煮成熟饭，等他回来，我们再好好劝劝，他会认命的。生米煮成熟饭，认命？好啊，我倒要看看最后是谁认命。顾念，你的水平已经远远超过了竞赛大纲的要求。这次去京师比赛，放平心态，正常发挥，金奖一定是你的。老师，如果比赛结束后，我好几天没来学校，您会怎么办？怎么会？考完试不就该准备庆功了吗？你家里又出什么事儿了？我爸妈他们不太想让我去上大学，他们总说女孩子读那么多书没用，早点嫁人才是正经事儿。我怕他们把我锁起来，或者带我去很远的地方。老师，如果比赛回来后，我连续2天没来上学，您能来我家一趟，看看我还在不在吗？好，老师答应你。如果下周你没按时返校，我一定去你家找你。天王老子也别想阻止你去上大学。这盘磁带是最后的杀手锏，不能提前拿出来，必须在我失踪之后才能发挥最大的作用。王老师，当你看到这封信时，我可能已经被我父母卖给了隔壁村的屠户刘长贵、朱肉荣，他们计划在我拿到录取通知书后动手，现在他们很可能等已经行动了。老师，只有你能救我，请您收到信后立刻报警，顾念、敬上，双重保险，一同交给同学，一同自己带着。如果我能自己找到机会报警，就用自己身上的；如果我被控制了，就只能指望同学了。这一次，我要让你们的罪行暴露在阳光之下，无处可遁。顾念，大喜事儿，结果出来了！顾念，全国中学生物理竞赛金奖第1名，总分第1。京师大学已经发来了保送录取通知书，还有每学期200块的奖学金。谢谢您，王老师。是，那真是太谢谢老师了啊！老师，快进来喝完水再走吧。不了，我还要去镇上给你们报喜呢，学校还有事儿。顾念，你好好准备，下个月就要去京师报到了。你先回屋去，这些东西我给你保管。把录取通知书给我，这是我的东西，我要自己收着。顾大山，你别忘了，那本存折还在我手里。你要是不把通知书给我，我现在就回去把它撕了，咱们谁也别想好过。死丫头，拿着你的催命符，赶紧给我滚回屋里去！虽然拿回来了通知书，但他们绝不会让我去上学的。这张纸在他们眼里远不如那5000块彩礼来的实在，时间应该就是今晚了。上一世，我像一只待宰的羔羊，无力反抗。这一世，就算是被拖进地狱，我也要拉着你们一起陪葬。李梅，帮我最后一个忙，这封信和这盘册带比我的命还重要。如果我明天没有来上学，你就立刻马上把他们亲手交给王老师，一定要亲手交给他。顾念，你要去哪？到底出什么事儿了？别问了，记住，如果我明天准时来上学，你就把东西还给我；如果我没来，就拜托你了。好，我记住了。你一定要来上学。上一世我拼命地跑，结果被抓回来打断了腿，锁在柴房里，像一条狗一样被卖掉。我辛苦攒下的200块钱，连一张去县城的车票都买不到。逃跑是死路一条，既然跑不掉，那就不跑了。陷阱我已经挖好，求救信也已经送出，现在我就安安静静地躺在这里，等着你们亲手推开地狱的大门，然后我再亲手把你们踹下去，这才是最好的结局。小念啊，明天就要去城里给你买新衣服了，庆祝你考上大学。今晚多吃点，看你瘦的。谢谢妈。姐姐要走喽，姐姐要被卖掉喽！小孩子家家，别乱说话。看来就是今晚了。李梅明天早上发现我没去上学，就会把信和磁带交给王老师。王老师最晚明天中午就能收到，我只需要撑过一个晚上。这一次我不会再跑了，我要清清楚楚地看着你们是如何一步步亲手把自己送进监狱的。不错，比照片上还水灵，这5000块值了。你们要干什么？干什么？送你去过好日子，今晚就跟荣哥过门。再叫唤，信不信老子现在就这把你给办了？你们会后悔的，我保证，你们一定会后悔的。后悔？老子是你亲爹，卖了你都是天经地义。
天王老子来了都救不了你！动手，带走！王老师，王老师，这是顾念让我交给您的信。他说如果他2天没来上学再给您。可是我今天早上路过他家，觉得不对劲，我怕他出事儿了。王老师，当你看这封信时，我可能已经被我父母卖给了隔壁村的屠妇刘长贵，请您收到信后立刻报警。顾念，敬上。喂，110，我要报警！王家村顾大山疑似绑架亲生女儿，打算卖给邻村屠户刘长贵。我有孩子的求救信，麻烦立刻出警。什么？好，我马上协调，你别急。顾念，孩子，你一定要撑住，老师来了。你没事吧？我没事，老师，我就知道您一定会来的。顾念，我是你老子，你竟然敢报警抓你亲爹，你这是大逆不道，是要被天打雷劈的，你不得好死！我说过，你们会后悔的。从今天起，我顾念和你们这个肮脏的顾家再无任何瓜葛。你这个没良心的白眼狼啊！我们一把屎一把尿的把你拉扯大，你就是这么报答我们的？天理何在啊！经审理查明，被告人顾大山、李梅花以出卖为目的，伙同被告人顾秀莲采取绑架、拘禁等手段，将亲生女儿顾念以人民币5000元的价格贩卖给告人被卖刘长贵。事实清楚，证据拐卖妇女其行为已在抓捕过程中持刀反抗，情节恶劣，构成收买被拐卖的妇女罪及妨碍公奥罪。审判长，我补充证据，被告并非初犯，早在中毒事件后便多次勾结人贩子，预谋贩卖我。现有完整录音，足以证实其蓄谋已久，绝非临时取意。想通个屁！等奖金一到手，立马把他捆了给猪肉蓉送去。咱们先让他考，等奖金和录取通知书一到手，就立刻找三姨婆，到时候钱人两清。法官，我们没有卖他，我们是给他找个好婆家，我们冤枉啊！肃静！证据面前还敢狡辩？本院现判决如下：被告人顾大山犯拐卖妇女罪，判处有期徒刑5年，并处罚金1万元；被告人刘长贵犯拐卖的妇女罪，收买被处期末项4年，刑匪3年6个月，并处罚金5000元；被告人顾秀莲犯拐卖妇女罪，判处有期徒刑2年，缓刑3年。顾念，你没事吧？老师，我没事儿，终于都结束了。还没完全结束，你的保送资格得赶紧想办法。京师大学的报到时间已经过去快1个月了。林教授您好，这就是我之前在电话里跟您说过的顾念，今年全国中学生物理竞赛的金奖得主，拿到了我们学校的保送资格。同学你好，王老师，不是我们不帮忙，您看学校的报到时间已经过去快1个月了，按照招生规定，逾期未报到，录取资格是会自动取消的，这我们也很难办啊。林老师，我知道我来晚了，但是我不是不想来。在这1个月里，我被我的亲生父母绑并且卖掉了，直到几天前，我才刚刚被解救出来。什么？你说你被……林教授，您看，这是案件通知书。林教授，这孩子不是不想来报到，他是真的来不了啊。我们不能让一个百年不遇的天才学生，因为这种匪夷所思的原因而被埋没啊！孩子，你受苦了，你这个情况太特殊了，我立刻去跟校长汇报，特事特办。你先跟王老师在招待所住下，我相信京师大学绝不会放弃你这样优秀坚韧的学生。谢谢林老师。喂，您好。顾念，好消息，林教授刚才亲自来电话了，校长特批保留你的保送资格，直接入学，不需要任何附加条件。新的录取通知书明天一早，校长会亲手交给你。老师，您说的是真的吗？我真的可以上大学了？真的，你这孩子吃了这么多年的苦，总算是守得云开见月明了。好好准备，老师等着看你在京师大学的校园里发光发亮。终于都结束了，一个全新的时代开始了。